常常伫主的面前，甲主讲主啊，帮助我，互我会当活出你的样相，互我的性命会当亲像你。咱若有阮捌的罪，咱嘛伫主的面前求主帮助咱，讨办咱的罪，特别为着你的软弱，为着你的需要来献上祈祷，咱做伙来开嘴。哈利路亚！主啊，阮到你的面前来献上阮家己。主啊，阮若有罪，恳求你来显明阮的罪，互阮知影阮的罪。主啊，互阮无搁伫罪内面行，互阮无伫黑暗行。主啊，阮的心思、阮的意念、阮的行为，阮拢要互你来掌管。主啊，恳求你掌管阮的性命，帮助阮活出主你的芳气。主啊，阮每一个人拢要对你的脚步来行，因为你的主爱比性命较好。阮要时常将阮家己摆在你的面前，愿主施恩帮助阮，帮助阮富强教会兄弟姊妹，帮助英美教会所有兄弟姊妹，都伫主的内面，成做一个无罪人，一个敬虔圣洁、互主欢喜性命的人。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的名来求，阿门。接着，咱要用这条圣诗，用这条诗歌来开始咱今仔日的祈祷。圣哉，圣咏歌。用虔诚的心，用敬拜的心来学习咱的主，用祈祷的心来学习咱的主，应邀圣咏歌。应邀圣咏歌，我的主，往你拍拜，往你下来敬拜，对永远到永远，你是主。冠冕尊严归我的大万代，应邀圣咏歌，我的主，我你下来敬拜，对永远到永远，你是主，冠冕尊严归我的大。来祈祷，为着咱的家庭来祈祷，为着咱的家庭来祝福，求主帮助咱伫任何环境内面，咱拢靠主刚强壮大，信心坚定不移。也为着咱的家庭的和谐、平安、健康，为你家庭需要稳定教会用来祈祷，特别为着咱全家归主，经历主的同在来祈祷，咱做伙开嘴，哈利路亚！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会当明白你。主啊，阮知影明白你是阮一生中上大的祝福，这是一个祝福。主啊，愿你帮助我嘛，将这个祝福要刷接伫阮的每一代、阮的家庭中、阮的朋友内面，我们会来明白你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主啊，阮要将阮心内所挂念的厝内面的人，还未明白你的，拢总宣告要归你的名，拢要归你的名。主啊，阮要祝福阮每一个家庭当中，每一个困境，拢有你的同在。我相信拢有主你的同在，主阮信心不移，互阮勇敢对你的脚步来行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感谢主，感谢主！阮求你听阮每一人的祈祷，互阮的祈祷成做一个上水的祝福。哈利路亚，阿门。来刷接，咱要来为着咱平兄长的肢体来祈祷。咱有真侪兄弟姊妹伫周报内面，也是你所知影的，咱为着因来祈祷，为着因，上帝切切保守因，互会当经历主的同在甲医治。咱做伙来为每一个你知影的人，来伫病厅中会遐这来祈祷。哈利路亚！主，阮搁一摆伫你的面前来祈求。主啊，我们将医治的恩典，恳求你赏赐，互阮富强教会，也是英美教会兄弟姊妹。主啊，互伊伫病厅中犹原要经历主你的平安，互伊伫病厅中犹原要有喜乐、有信心。主啊，主啊，求你挂属天的平安伫内面。主，阮若有病痛的，拢要奉主耶稣的名来祝福阮、医治阮。主啊，主啊，主啊，你是阮的上帝，你是阮的帮助。
你是阮一生中上大的快乐的来源。我要将每一个人的鼻涕交托伫你的手，愿你的圣神高挂伫阮每一个所在，互阮伫你的病内面得到医治，得到保守。安尼祈祷感恩拢是奉靠主耶稣你的名来求，阿门。所接咱要为着咱的牧者，咱的牧区事工，特别为着2间教会，感谢主，今仔日有2间的教会做伙伫遮组织，这实在是上帝的恩典。教会伫厝内面三甲连结、三甲敬拜、河顶水的一个代志，所以咱要来为着咱2间教会牧者，为着咱哇，遮有足侪牧者哦吼，所以咱为着咱牧者常常为着因来祈祷，为着咱的长子，为着咱的区长，为咱的小组长，因有对上帝来恩典甲恩膏，互因有健康的身体来服侍。咱做伙来为着2间教会的同工做伙来祈祷。咱做伙来祈祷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！荣耀的主，我感谢你，你所竞选的牧者，实在是你所欢喜的主，恳求你帮助因，互因的服侍时阵是主你的亮光，你的恩典甲因三角地带，是上甲因三角地带。主啊，阮祈求你甲因三角地带，甲阮的牧区长、小组长、阮的长子、阮的侍奉同工，拢交托伫你的手，你时常看顾伊、保守伊。常常看新的恩膏、新的能力伫内面，互因服侍有快乐，互因忠心服侍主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煞者，咱要为着今仔日2堂的礼拜来祈祷，特别为着咱的兄弟有敬虔谦卑领受的心，兄弟姊妹有敬虔谦卑的心是足重要的。今仔看到足侪人足早就来到教会。因为你有敬虔谦卑的心，所以透早就要来敬拜咱的主。所以咱为着家己，为着咱的兄弟姊妹，有敬虔的心来领受、来祈祷。为着兄弟姊妹，咱的同工、咱的团队的服侍献上祈祷。特别为着潘牧师、卢牧师，因今仔日的分享甲信息，因的教导，互咱每一个人真正是拍开咱的耳孔。互咱所听的拢会当有新的领受，新的造就，互咱每一人谦卑来领受。咱做伙来祈祷，哈利路亚！主啊，我们将阮的兄弟姊妹搁较谦卑来领受主你的祝福，献上祈祷。恳求主圣神帮助，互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顺服、谦卑来听主你的声音，来听主你圣经的教导。主啊，阮将阮的团队也仰望你的手，愿你施恩保守，连接伫阮每一个服侍团队内面，所阮服侍拢真侪芳芳的祭献予你。主啊，求你祝福潘牧师、卢牧师，因今仔日所传讲的信息。主啊，恳求你的圣神高挂因帮助你。主啊，你大开咱的手术因2个人的牧者的中间，互因所开听的真理，正做阮生命的美娘、生命的活娘。愿将阮的祈祷摆在你的面前，安尼感恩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请咱起立。
声来学乐，大声来学乐，用你的手来学乐主，用你的嘴来学乐主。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宣扬你无比大名，你先至上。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尊贵万人的主。大声来欢呼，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宣扬你无比大名，你先至上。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尊贵全能的主。甲主同行，甲主同行，到天比海高，愿好消息，好人望在，英雄力量，我们一步步领导。哈利哈利哈利路亚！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宣扬你无比大名，你先至上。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尊贵全能的主。你同行，到天比海高，愿好消息，好人望在，英雄力量，我的你孤独明了。哈利哈利哈利路亚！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宣扬你无比大名，你先至上。大声来欢呼，学乐我的主耶稣，尊贵全能的主。尊贵全能的主，尊贵全能的主，尊贵全能的主。啊，即摆大声声去咱的主，耶和华伊掌权，你相信耶和华掌权你的性命吗？咱做伙来唱这条歌，耶和华神已经掌权，伊掌权伫咱的性命，伫咱的每一天当中。主耶和华，我的心，我的路，我的心要我顾你。你若我好，你的拢免听，听候你的指着几下。主耶和华，我的心，我的路。
新圣诗179首。